选战倒数剩下9天了，第一区的这个市议员候选人陈伟杰，针对家庭主妇，就想到了用菜瓜布作为这次的文宣赠品，希望能够达到选民对他有加深的一个印象。选战倒数剩下9天，各个候选人每天都马不停蹄地到街上或者是各种活动场合出席，并且寻找选民的支持。不过在选举期间，文宣赠品可是占有相当重要的地位。一般常见的就是小包的面纸，最轻便，也符合单价30元以下的规定。不过第一选区市议员候选人陈伟杰就想到用菜瓜布，相当新奇。因为我想，我们拜票的地方，我们要先了解它到底是哪些的这个族群比较多。那我想在菜市场的部分呢，都是一些婆婆妈妈在那边来买菜啊，所以呢，那婆婆妈妈平常在家，我想就是要做家事。那做家事的状况之下呢，我们就必须要发这样的一个菜瓜布。候选人陈伟杰表示，过去最多次去拜票扫街的地点就是人潮最多的传统菜市场，而这里大多都是婆婆妈妈购买食材的必经之地，而家庭主妇最常用到的就是菜瓜布，希望用菜瓜布加深选民对他的印象。而陈伟杰说，送菜瓜布其实还有分很多种类。当然，这菜瓜布还有分成好几种，一般的可能都是发这种简易式的这个菜瓜布。那我们的这个菜瓜布呢，它是两用的，它除了有这个原来绿色的部分之外呢，它还有黄色的这个海绵。那海绵呢，还可以来洗车做一些这个厨具的一个清洁不是说只有这个单纯的菜瓜布而已所以这样比较多功能的这样的一种菜瓜布呢我想过去呢，我在菜市场发的时候都是瞬间秒杀的对，所以说这样的菜瓜布，它既实用又颇受我们婆婆妈妈们的喜爱。陈伟杰说，一般的菜瓜布就只有绿色的刷面表层，但是他特别贴心，选择有两用的菜瓜布，一面是洗刷表面，翻过来还有海绵，还能够做其他的用品清洁。过去发送菜瓜布都相当受到欢迎，陈伟杰也希望借由文宣小赠品，能够达到选民对他的好感，为选情加分。记者许端一，台视采访报道。